好了。哦，水哦。这样我根本拍不到球啊！你怎么可能拍得到球？要从这里啊。嗯，我等一下再打，再到我面前。角度都还不错哎，只是不知道手有没有用力。所以他是下杆上杆跑，他上杆很好。下杆上杆哦，他就是手会扭了一下。没有上杆，有没有？他才拿到这个。就上杆这样。哦，没有伸直。这个没有，要打到球也打不远。嗯。那他下杆是比较有这样子下来的。嗯，有他下杆是好的。对，要伸直一点，对。他的左手，我叫他在架的时候有空，就用这只手，杆子动的时候，杆子动的时候连这个一起动。嗯。那他的拿环是这样的。啊。他的拿环，这个肩膀根本就不动。肩膀没有动。往前。就跟我的问题一样啊，我的问题也是啊，我的问题也是啊，我就是不知道怎么用杆子画圆。我就是不知道怎么用杆子画圆啊！开始去想这件事情。对，不要想了，现在就不要想了。感觉到这边，他就会想，不要想太多。嘿，他就想这一段就好，看这一段就好，那就让他自己想。他这样背光哎，你不觉得吗？嘿，对，这样就比较好上，比较好上。嗯，耶，这样背光哎。有这个。背弓我会那个啊，我会这样去拉它。哦，还可以这样啊，哦，那你再一颗吧，想看看这样子变亮了。然后我都不知道可以这样子哦。一个没有啊，就好像要用哪里，想比较好用。有。是哟，150。嗯，说刚刚那个说那件事。哦哟，一脚了。嗯，耶、yeah。